他们说下雨天那个好钓鱼，哎，今天来找了一个大水库，那个非常哇塞，在湖北这个地方啊。大哥，你这个地方钓鱼怎么收费的？我们这岸边300，中间600，8小时都是8小时。600，8个小时？是啊。那这么贵，你这里有没有大鱼啊？我们大鱼多啊，你看这个流潮没有？啊，我们刚放了8斤一条的那个翘嘴，大翘嘴8斤啊，一条都8斤。那小卡拉米，我平时都钓80斤一条的，啊，那你钓的鱼之后是回给你还是带走？你们都可以带走，全部带走。全部带走？哎，那万一钓多了，你不会不让带吧？怎么可能呢？随便带，你能钓多少，全部可以带走。啊，这样的哈，行，我们钓试一下子，看下雨能不能钓到鱼。那钱付给你？钱转给我，哎。行，好，过去了啊。好啊，就对竿子什么都没有限制吧？什么饵料之类的？我们不限竿长，你不能用活饵，不能用泥鳅，不能用虾，都可以了。哦，这样子是吧？那行，可以，好，我们搞试一下子。我们选择一个这个岸边的浮台，这样拿东西还方便一点。就在这里搞了，为了让个鱼来得更快一点，还是要打一些这个窝子，这个比抽子要快。多打一点，把这个鱼打的全部给它打过来。这个混养料对这种大型的水库里面的这种草鱼啊，还有这个鲤鱼啊、翘嘴啊，效果是非常的好。哎，因为这个里面呢有这种高蛋白的这种泡泡球，哎，所以说这个鱼啊非常喜欢吃。哦，它不是这一般玉米可以相比的。哎。这个大边能甩得好，也是一种技术。哇塞，哇塞，这条什么鱼啊？这个飞起来的这条，啊，哇，哟，你这是不是平时饿的这个鱼啊？啊？你要多喂喂人家，他能帮你赚钱了，你不喂喂他，你看他饿成什么样子？上鱼了啊！第一条鱼，感觉像个草鱼啊。阿边，酸菜鱼，漂亮，咦，金黄金黄的。你这老板鱼养的，水库里的鱼的品质就是不一样。这上的第一尾鱼，哪一条放都可以提。你别乱好不好？进去。钓这种鱼啊，就是这个窝料一定要跟上，就是这个一定要这种大的泡，一定要不停的抽，有没有鱼都要抽。所以说窝里面只要进鱼，它就不会跑。如果是一直在那里守的话，就很难的守到鱼。哎，这看能不能打个接口。来了，呦，又是个草鱼嘛，又是条草鱼。那边把这个拿掉吧。没有鱼了，这鱼虽然说不大，但是很窜。好了，进来了。这样钓的话，这得钓多少 ？Hello， 陈县长你好，来呀。我们今天市的媒体都来了。哦。沙洋县鱼资源太好了，县长还大力支持，来这边钓鱼太巴洽了。这条不小啊，这条不小，哇塞，又是草鱼。老板，你这里鱼力气可以啊，是吧？你看下去就接。哎呦，这条不小啊，这条真漂亮。你看看，下库。我这条，哇塞，这条，哇塞，这个大混养这个料对草鱼的诱惑力是非常的强。这个地方都是平时很少有人钓到草鱼的，我们这里草鱼可以打连竿啊，哈哈，大草鱼啊！不要动了，不要动了啊！你命休矣。来了，哇塞，这个小口，哇塞，哇塞，这条有力气，哎呀，太有杀伤力了，哇塞，哎呀，我天哪！现在用的沃鼎的王者神剑第3代，这杆子钓这种7、8斤的小鱼都是展示不出它的威力，钓这种20、30斤的还差不多。
来了，这一条大黑漂，哇塞！我感觉这个老板有点吹牛的嫌疑，为什么呢？他说他的翘嘴都是8斤以上的，我这样一钓，我一看，也只是有4、5斤。啊，他的孙子，哇塞！你说他儿子都没钓到是吧？啊，你如果这样解释，他就合理了。还有回，好了。这一条10块钱斤的话，这一条有5斤，要50块钱没了。来了，又是一条，哇塞！哇塞，你看到没有？往里面去。哎呀，来了，又是一条，漂亮，这直线，走，来啦，跑，哇，哪里跑？来了，哎呦妈，这得钓多少？老板过来送饭了，我们跟他谈一下看，啊，这又不钓了，给到我们点钱行不行啊？哇塞，哎呦，哇塞，哎，这咱刚吃中午饭，现在几点钟2点26，没有2点半，2点26。2点26，哎，啊，不钓了，钓了10个小时都不到嘛，钓几个小时啊？就不知道，看有几条，啊，跑了好多条是吧？我，哎呦，阿斌，哎呦我天，1、2、3，哎，我的这条大，你看天气鱼啊，怎么样？为什么你的鱼这么饿？要多喂喂鱼，你看看，搞成什么样子了？鱼体型好不好？体型非常的美。啊，这个草鱼有个20条有的吧？有啊，有。 20条草鱼跟上5斤一条，翘嘴啥都不算了，就有100斤了。到饭店里面不讲多，卖个6块钱斤好卖吧？这个水库的大草鱼，是，能不能卖到600块？可以。不是我把这个鱼货，把那个什么雕费退给你们啊，带几条鱼走。啊，这样子啊？啊，这个老板啊，格局还是打得开的哈。就在这个沙洋县这地方不错，还要来钓，他这里还有大翘嘴，还要再钓一次。老板人不错啊，把钓费退了，然后带2条鱼走啊。对，带2条鱼吃晚饭嘛。你看这酸菜鱼，尝尝我们的纯野生的鱼的怎么样口感？你给500块吧。你看我这鞋如果花100多买的，都成这样子了。可以啊，好，老板大气。我要大叔给我挑的鱼。这一条最大的一条。啊？一条。这个放生的了。还有谁要？还有谁要？有翘嘴。有一条。来，不知道翘嘴。来，这谁的？给你。倒进去了。好，倒进去吧。哎呦。